今日之点，小编同大家睇睇，已经近两年，由教师摇身一变成为教学助理，导致收入大减三分二嘅儿英教师 Anson。Anson 喺香港做咗十几年教师，嚟港前一年，啱啱转咗去新学校任教，成为学科主任。佢因为压力太大，学期未完咧就已经离职啦。两年前 ，Anson 一家三口决定放低香港嘅一切，买咗楼之后攞住750万港元，举家儿英追求新生活。Anson 原以为离港之后的生活应该比较轻松，殊不知移英后才是 Anson 噩梦的开始。Anson 刚刚到步的时候想继续从事教育工作，但就一直找不到教职，最终只能找到一份教学助理的工作，但收入呢就比香港少了一大截。Anson 很感叹地说，现在收入减少令到安全感都大减，以前香港的工作月入70000多元，现在工作只有约三分之一，长此下去，即使他有750万元资产，恐怕都会坐吃三宾。所以 Anson 对未来相当忧虑，担心自己没钱供小朋友读大学，因为就算入籍英国，每年的学费至少都要9000英镑以上。除了收入大减之外，最令 Anson 担心的是小朋友在学校的学习进度不如想象中那么容易适应。小朋友亦都不太喜欢大自然或者参观博物馆等活动，反而喜欢行街和约朋友玩。最初以为来到英国有很多新鲜事物，但安顿之后就埋怨英国好闷，没地方玩。Anson 本身是追求稳定和安全感的人，如今在巨大的改变之下感觉无所适从，甚至意兴阑珊。去年暑假 Anson 一家回港探亲，当他回到这个熟悉的环境之后，不禁令他回想起当初决定移居英国时的动机，考虑是否需要为自己定下努力的时间表。如今 Anson 初步的目标是小朋友成年之后留下读大学，当他入籍英国之后再考虑是否回流香港做事。 Anson 的故事其实都是很多移英港人的真实写照，不少人误以为移英后可以呼吸自由的空气，未来会有更美好的生活，结果来到英国之后才发现自己还未做好准备就要重新开始。还有不少港人成日借口为了细路才移民，但小朋友真的有选择权吗？不又是父母代为选择？更何况在外国种族歧视和校园欺凌的情况可以说比比皆是，小朋友是否适合外国生活真是见仁见智。所以说正准备移民的朋友不妨多考虑，不要等到移英后才发现自己上了贼船，到时才来后悔已经太迟了。喜欢我们影片的朋友记得留言赞好分享出去，支持和订阅 HKG 报频道，按这个小钟仔，那就不会错过我们任何一条新片了。